法国第一夫人大总统24岁为何还如此恩爱，看她照片你就知道了。布里吉特原本是法国一所基督教会学校的法语和拉丁语老师，丈夫是银行的工作人员，两个人有一个儿子和两个女儿。1993年15岁的马卡龙也来到了布里吉特所在的学校，并且成为他班上的一名学生。与此同时，布里吉特的大女儿劳伦斯也在这个班上和马卡龙是同班的同学。马卡龙与这位老师相处两年的时间，不知道为什么竟然疯狂地爱上了这位大自己24岁的法语老师。很自然的，这件事情被马卡龙的父母知道了以后，遭到了他们的强烈反对，并且迅速搬家离开了这座城市，去往巴黎。在临行之前，马卡龙找到布里吉特，并且对他说，你甩不掉我，我会回来娶你的。这话听起来颇有几分少年的钟爱叛逆的成分，但是却深深地刺进了布里吉特的心中。她和丈夫的生活并不那么美满幸福，并且在此刻她听到这样的话，不知为何竟然相信了这个小小的少年。两个人虽然相隔甚远，但是却一直没有断了联系。少年马卡龙为了这个承诺一直努力读书，并且学习了许多各种各样的技能生，甚至在20几岁的时候就成为法国非常厉害的银行家。少年虽然在当时说出这句话的时候并没有任何一个人相信，但是他在之后的十几年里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这个承诺。在看来，虽然他们的爱情不为世人所容许，可是他所做的一切却比鲜花钻石或是任何甜蜜的承诺来得更加浪漫。2006年马卡龙已经进入了爱丽舍宫，成为法国总统的副秘书长。而在同年，布里吉特也选择和他的丈夫离婚，告别过去平淡而乏味的婚姻，选择与马卡龙在一起。考虑到妻子的年龄，马卡龙决定不再要孩子。在他就职总统的时候，他与妻子的这段浪漫的恋情也为马卡龙争取了许多女性的支持者，但是也有许多人对马卡龙这桩婚姻持怀疑的态度。对此，马卡龙表示说，她就是我的妻子，无论何时我都会把她带在身边。我是作者君西君不知，欢迎大家关注和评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